提到香港出名的泳滩，相信不少人都会想起屯门黄金海岸。香港人的生活节奏急速，如果居住的地方可以靠近海滩，单位又可以望到海景的话，每日回到家就好像在海岸度假一样了。永泰旗下最新项目 Omer by the Sea 正正就是这一类度假式府邸。永泰近年不断在青山公路一带插旗，发展 Upper Gold Coast 新系列楼盘。这个系列的卖点是海岸式的度假生活，主打千禧世代买家。如果错过了早前开售的 The Canal 以及 Omer Omer 的话，也都可以考虑一下永泰在大榄段166号的最新项目。Omer by the Sea 由两座住宅组成，提供517伙，户型多元化，由开放式至四房，另外亦都设有不少特色户。由于项目邻近黄金海岸一带海岸线，发展商透露，相较 The Canal 以及 Omer Omer 会有更多单位可以望到海景。不讲咁多，即刻带大家睇下示范单位。项目邻近多个泳滩，包括黄金泳滩、新旧咖啡湾泳滩、加多利湾泳滩以及青山湾泳滩。住户可以前往呢一啲泳滩畅泳或者散步。其实附近咧有黄金泳滩啦、麦理浩径同千岛湖啦。呢、這个区域咧，呢18公里嘅海岸线咧，系好多中意踩单车啊、游水啊、跑步啊、行山啊嘅人嘅打卡热点嚟嘅。游完水之后，住户可以到附近的三盛享用晚餐。三盛海鲜街是香港著名的海鲜市场，住户可以在市场选购新鲜的海产，之后带到附近的酒家，酒家会根据客人的口味烹调丰富的海鲜宴。休闲配套方面，住户可以前往黄金海岸商场，商场的设计充满地中海情调，令人仿如置身外国。这里亦都设有露天食肆，提供多国美食，而超级市场以及便利店等等，亦都能够满足住户日常生活所需。咁黄金海岸一带嘅交通咧，其实有巴士会直达呢个荃湾啦、青衣啦、湾仔啦、金钟啦，同埋机场嘅。咁其实近年咧都有个转车站，咁其实由附近去到转车站大概8分钟啦。咁去到轉車站，再轉去呢個尖沙咀、觀塘、沙田，亦都好方便嘅。咁黃金海岸一帶咧，亦都係最近內地一個海灣區嚟嘅。咁今年通車嘅赤鱲角連接路咧，會令到我哋由黃金海岸去到機場咧，係講緊18分鐘嘅啫。咁其實我哋亦都鄰近呢個港珠澳大橋同埋呢個深圳灣大橋嘅。咁經由呢兩條大橋去呢個嘅深圳嘅前海發展區啊、珠海啊、澳門啊，亦都係非常方便嘅。学府方面，由项目揸车大约5分钟就可以到达有贵族学校之称的哈罗香港国际学校，珠海学院亦都在附近。